天呢，他回高雄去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偷偷去高雄，然后呢，我就去那个电信局，我就调他的通联记录。哎呦，那回来我一看哦，哇，果不其然，我的电话，比如说有十通，那个女的电话有十八通。哎呦，哦，那女的比你重要一点。有什么事情如此密集的联络？而且我告诉你，他打给你是11:18:50挂断。他11:18:55他就拨给那女的。你真的有经验啊你！差五秒钟，先打给正宫，再来打给偏房。没错，这就是你的心境。于是乎后来就被我抓到，其实他们两个有在外面租房子的。哇塞！哦，租房子是有点夸张。后来是我找到他，我男朋友的朋友。可是我真的觉得男生啊，这就变成第三者了。我真的觉得男生啊，去酒店玩算了，如果跟酒店聊了，真的太惨，而且我去他也是这样子很，哎，瘦啊，这样招待我，哎，这一定的，我觉得很厉害，这女孩子好海派哦，厉害耶，而且帮我男朋友的事情弄得这么好啊，瘦啊，你要吃什么，要喝什么，你不要喝酒，你喝果汁，而且在你面前演的哈，对啊，你才会生气，所以这种红粉知己要不得。男生那种你判定他说这个女生到底是不是红粉知己，大家可以休息吗？大家都懂。那我讲一下我怎么样？你刚才讲，我还要再做心理测验呢。因为像我，如果是接到电话，我就会在女朋友面前就直接讲，讲清楚，说明白。有暧昧，你也敢在面前当面讲？没有，有暧昧就暧昧。红粉知己为什么会打电话给你呀？通常是你有事打电话给他呀，因为他可能也有事情要跟我聊嘛。对啊，但是你一定要正大光明的，就是现场电话拿起来就直接讲，不要在面前走越来越远。而且是有鬼了才会这样。对，因为你如果心里有鬼的时候，那就已经是不是红粉知己的范围。我们刚刚是测，就是说我们有另外一半有红粉知己的这个指数有多高。那我们现在再深入一点来测看看，就是说你的另外一半为什么会有红粉知己？请各位这个画一张画。画画。对。那这张画里面呢，我要求要有三个主题。树木。房屋跟人，只要包含这三个主题，你要画什么样的树、什么样的房屋、几栋房屋、几个人、什么样的人，这个都没有限制，或者你要另外加一些东西，也都没有限制。有谁画好了吗？我画好了。好，我们先来看看国贤的，好了，好不好？这是我画的。哇，哎，国贤你画得很好哎。对啊，很会画。从小到大第一次画画被人家称赞呢。真的啊，他有树，有人，有房子。啊，这是一个什么样的关系？我稍微解释一下，树一般来讲是说代表一个人他对事业的一种进取心，或者是欲望。那房屋的话，代表说他对家庭的一个概念；人呢，代表说一般的人际关系。那国贤这张画很有趣的是，他构图非常的工整，基本上是一个三等份。对。那通常以我们分析过，这样画的人呢，他的思想他的比较单纯一点啊，所以。我们在分析说，为什么你的另外一半不管几率多少会有红粉知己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他觉得有些事情跟你讨论，你没有办法给他一个比较复杂的分析或比较精辟的一些想法，真的，因为我是上不到那边，因为我真的我跟他聊谈事情或者聊天什么，我没有办法聊到深入，对啊，因为我的就会想不到那边，就很多人他可以问题，他可以聊得很深入，然后很内心，可是我可能就没办法达到那个地方。所以这就是你为什么可以常常上没有啊？我认识他20年，他很少跟我聊深入的问题，因为他就不会啊，聊不深啊，对不对？那我们来看看那个客凡的到底有多深入，好不好？好。哎，为什么那么简单？你画完了吗？好了。从这个构图上来看呢，其实在事业、人际关系跟家庭这三者的优先顺序上呢，客凡目前是把事业摆在第一位，怎么说？因为他树画的最高，对。然后呢，他第二个顺位是人际关系，他很喜欢广交朋友，哎，这是真的。对，而且他的朋友呢，他客凡不会计较先付出，对，所以他很喜欢有一群朋友，大家一起的那种开心的感觉。对，至于家呢？目前对客房来讲呢，是一个模糊的概念，因为你看他的房子其实画的是只有一个轮廓，没有窗户，没有门，对，没有屋瓦，什么都没有，凄凉啊。所以现好，你如果要我画那个 motel， 我就会画比较好。好，来，让我们来看看秀慧的啊，来，秀慧的，不得了了，鬼啊，你看。对啊，太恐怖了！只能跟鬼做好朋友一样，照那个逻辑。住口啦你啦！老师都跟你说了，你。秒了。厉害你啦！
谢。老师讲，老师讲，他的树最漂亮。他的构图非常的丰富，啊，而且呢，树还画得很仔细，有树干，还有那个纹路，还有树叶。所以从这张画来分析呢，其实啊，秀慧是一个希望做事情都面面俱到的人哦，够桃够味这样子。那你的另外一半，如果他个性不是这样子，他就会觉得跟你相处，你这个个性带给他很大的压力。他可能会想要找一个，就是说做事情比较靠直觉，不要想那么多的人。他跟这样的女性朋友在一起，他觉得比较轻松。对，所以你要对一个人好，你要爱一个人，其实要以他的标准，什么叫好？先看我的好了啊，因为你跟秀慧很像。对啊，我跟秀慧，我跟秀慧很像啊。看看我们两个画出来的东西，其实会不会是？好漂亮哎！你看到这张画，就有一首歌叫做《我家门前有小河》。对啊，因为我一直觉得那首歌对我影响很深。是。可是我实在画不出来人呐。为什么啊？因为人在房子里啊，因为你有没有看到我有袅袅的炊烟呐？哦。就女主人在煮饭啊，男主人可能在客厅等啊，或者是什么之类的，我实在画不出来。我非常和谐的画面，这张图乍看下起来非常非常完美，完美啊。对，但是如果从今天这个题目，为什么你的另外一半会有红粉知己？可能就是因为你太追求完美了。哦，跟你在一起，他没有一些不完美的空间，是没有错，是多帅多帅，可是问题是微帅也还好而已。哎，我们的节目到底是坐棚里还是坐在棚外啊？为什么都是外面的？